围村装修也有大半年了，目前我这房子就差外墙和院子还没弄好。院子的围墙我比较喜欢这种风格的，打算做成这种造型。但由于在本地买不到空心砖，这样的水泥空心砖网购运费太贵，算下来一块要15元左右。这几天天气不好，围墙还没开始弄，我在网上买了几个这种模具回来，今天打算自己尝试着做空心砖。看网上说，为了后期更好脱模，得先给模具内涂上一层油。我这个是跟修车店老板要的废机油，给我装了一大瓶。模具客服说只要薄薄的刷一层就行，但是这个油不太好刷。快刷完的时候，伯父说这种新买的不用刷也很好脱模，我打算留2个不刷的试试。然后还要准备好水泥、沙子和小石子，搅拌均匀，给它搅拌成这种浓稠状，就可以灌到模具里了。灌到模具里还要不停地用锤敲打模具的边缘，这会儿肉眼可见很多小气泡冒上来，敲得越均匀，表面才会越光滑。全部制作好后，把它放在角落里，等待2天时间就可以脱模了。第一次做，不知道会不会翻车，期待2天后的样子。先把搞脏的衣服拿去换洗一下。最近广西又到了梅雨季，越发觉得之前买的这台洗烘一体机太香了。我这天天一身泥，直接交给它的特自洗，洗得特别干净，一点印子都没有。它有3种烘干模式，不想晾衣服我就选超干，再也不用担心回南天晒不干衣服了。它的分子筛低温烘干技术是真的牛，先吸水后低温烘干，不仅衣服烘得透干得快，床单烘完都没什么褶子，可以直接铺上。反正26种模式，平时不管洗什么都能应付，像羊毛真丝这些也能放心洗烘，有国际羊毛局的洗烘双认证，含金量又蹭蹭上涨了，内嵌到柜子里还不占地方。自从入手了这个洗衣机，我都用不惯其他的了。等我市区装修好，我还要买个同款，才2000多，还有10年电机质保，性价比太高了。休息了一晚上，第2天看看空心砖的状态。我看网上说第2天脱模很容易翻车，咱还是再耐心的等待1天吧。终于等到第3天了，我很期待成品，不知道有没有翻车。先脱模一个来看看。我是真没想到这个干了会这么难脱模，我在这搞了半天，搞出来它竟然还碎掉了。不甘失败的我打算再试一个，结果一样还是碎了。第3个我非常细心的把它弄出来，它还是碎了。我这砂浆比例也没啥问题啊，感觉是凝固的时间还不够。剩下的这些下午再来试试。又等了半天的时间，这次还真脱成功了。检查了一下，做得很成功，是我想要的样子。有了成功的经验，接着就可以放心的脱模了。看着自己亲手做出来的东西，还挺有成就感的。我这儿总共有20个模具，被我弄碎了4个，目前做成功了16个。把做好的空心砖放在角落，还得淋上水给它养护着。看来我这只需要再反复做几次就可以打造梦中情院了。大家和我一起期待院子的成品吧。